一座座古城阅尽百年沧桑千秋往事，一道道城门回响战马嘶鸣英雄凯歌，它见证金汤铁固辉煌盛世灿烂文明，它诉说往来圣贤春秋大义世代传承。国宝档案带您穿越时空，古都探秘。多尔衮是中国清朝顺治皇帝的叔父，也是权倾一时的皇父摄政王。公元1644年，正是他率领清军从朝阳门进入北京，而这不仅拉开了清朝统治中国的序幕，也预示着多尔衮本人即将走上权力的巅峰。然而，多尔衮并不知道，当年他进入北京城的时候，跪在朝阳门外的明朝官员其实并不是去向他投降的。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公元1644年6月6日的清晨，当北京城的朝阳门刚刚打开，一群又一群人便急不可待地走出内城，其中既有明朝的官员，也有平民百姓，甚至还有宫中的太监。虽然这些人身份各不相同，但每个人的衣着都非常整齐，表情严肃。他们聚集在道路两旁，焚香设案，面向远方翘首以待。朝阳门是北京的内城九门之一，它始建于元代，原名齐化门。直到明英宗在位期间对内城进行大修之后，这座城门才改名为朝阳门。朝阳门也被称为梁门，是专门用来走粮车的门，因此它的瓮城门洞上就刻有一只谷穗。当时粮食需要从江南地区沿着京杭大运河运到通州，然后把粮食卸下船，通过朝阳门运进北京城，最后存放在朝阳门附近的海运仓、东门仓和陆米仓等几座大仓库里。因此在今天的朝阳门内依然保留着海运仓、陆米仓这样的地名。那么公元1644年6月6日这天，那些身份各异的人们聚集在朝阳门外，难道是在等运粮车的到来吗？事实上情况并非如此，因为朝阳门内竟然摆放着皇帝出行使用的鲁布和龙辇。显然大家准备迎接的是皇帝，可是当时明朝的崇祯皇帝已经上吊自尽，而刚刚在紫禁城里称帝的农民起义军首领李自成也仓皇地离开了北京。朝阳门内的鲁布和龙辇又是为谁而准备的呢？就在众人的殷殷期盼下，从远方传来了一阵隆隆的马蹄声，人们赶忙跪下，有的人甚至小声地哭泣起来。不久，一支军队簇拥着一位气宇轩昂的中年男子来到朝阳门前，这个人就是清朝手握重兵的睿亲王多尔衮。看着一群穿着明朝官服的官员、太监以及普通百姓跪拜在自己面前，多尔衮有些惊讶。他原本以为自己作为外来者进入北京一定会遭遇到强烈的抵抗，5年前他的兄长皇太极就曾经在攻打北京城的时候惨败而归。谁知这一次明朝百官竟然早早地打开城门，跪着迎接他的到来，真是出乎多尔衮的意料。而朝阳门里那些奢华精美的鲁布和龙辇更是他从未见过的，可见眼前众人迎接的诚意。想到此行居然如此顺利，多尔衮的脸上不禁露出了笑容。然而
就在此时，有人忍不住抬头看了一眼，顿时大惊失色。他们惊恐不安，却又不知所措。眼前这个人剃头梳辫，身上衣服也风格怪异，根本不像是他们想要迎接的人。这可怎么办才好呢？原来这些天，北京城里一直流传着一个消息，手握重兵的明军将领吴三桂就要护送明朝的皇太子朱慈朗回北京了。当时北京城中有很多人对李自成占领北京以后实施的政策不满，一想到能恢复大明江山，纷纷喜极而泣，期待着吴三桂和皇太子能早日归来。可是让他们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吴三桂已经投靠了多尔衮，根本不可能拥立太子登基，而没有多尔衮的允许，他连北京城都不敢进，反而率军一路追赶撤离北京的李自成。因此进入北京城的只有多尔衮和清朝的八旗军。事已至此，在大军压境的情况下，这些跪在朝阳门外的明朝官员和百姓也只能将错就错，叩头迎接多尔衮。有人甚至主动请多尔衮上轿，多尔衮假意推辞了一番，最终进入朝阳门，乘坐着代表皇权的龙辇，一路来到紫禁城，并且在武英殿接受了明朝百官的朝拜。在一片万岁声中，多尔衮非常得意，他终于完成了父亲和兄长的心愿，并鼎中原，让大清成为这片土地上一个崭新的王朝，而不是偏居一隅的关外小国。一座座古城阅尽百年沧桑，千秋往事，一道道城门回响战马嘶鸣，英雄凯歌。国宝档案带您穿越时空，古都探秘。朝阳门外百官跪迎的场面，虽然只是源于一个误会，但却依然成为多尔衮人生中最为荣耀的时刻之一，因为他第一次以亲王之身享受了帝王的待遇。但让多尔衮没有想到的是，很快他就会受到更隆重的礼遇，而见证这一时刻的城门变成了东直门。而事实上，东直门不但见证了多尔衮的荣耀，更见证了他的屈辱，这又是怎么回事呢？东直门是北京内城九门之一，始建于元代，最开始叫崇仁门，到明朝永乐年间，它才被改名为东直门。在明清两代，北京所需的木头基本上是从东直门运进城里的，因此这个门也被称为木门。也许是因为东直门门外总是聚集着很多小商贩售卖日用杂货，这个门一向被视为最穷的门，皇帝从来不涉足此地。然而在公元1651年的年初，13岁的顺治皇帝却率领王公大臣文武百官齐齐等候在东直门外，目的却是为了迎接多尔衮的遗体。那么多尔衮到底因何而死？顺治皇帝又为什么要以皇帝之尊亲迎一位臣子的遗体呢？事情依然要从公元1644年说起。原来就在多尔衮进入北京城的一个月之后，在他的极力坚持下，顺治皇帝终于决定迁都北京。不久，顺治皇帝又加封多尔衮为叔父摄政王，并且专门为他树立碑刻以记载他的功勋。在此后的几年里，多尔衮的权势迅速扩大，他先后被封为皇叔父摄政王和皇父摄政王，
但从名义上就已经超越了其他亲王，成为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权贵。更重要的是，多尔衮手握重权，他的仪仗几乎和皇帝比肩，他住的睿亲王府甚至比皇宫还要雄伟壮丽，来往之人络绎不绝。多尔衮每天都在自己的王府中召集百官议事，然后再把结果拿到朝廷中去走过场。后来因为嫌麻烦，多尔衮干脆把皇帝用来发布诏书的玉玺都拿回到自己的王府中，可见他的权势之大。公元1650年冬天，多尔衮去往位于今天北京密云的五北口打猎，谁知却不幸坠马身亡，死时年仅38岁。当消息传回到北京城内，整个朝廷为之震动。为了表示尊崇，顺治皇帝穿着丧服，亲自率领王公大臣到东直门外去迎接多尔衮的遗体。很快，顺治皇帝又下诏追尊多尔衮为成宗义皇帝，不仅要把他的丧礼依照帝王的规格来办，而且还专门为他在东直门外建造了一处豪华的墓地。如今，在中国国家博物馆里就珍藏着顺治皇帝颁发的这道诏书，而他正是摄政王多尔衮的人生达到荣耀巅峰的最好佐证。只不过这一次的荣耀非常短暂，因为就在不久之后，多尔衮生前的政敌纷纷跳出来上书弹劾多尔衮犯有大逆之罪。看着那些如雪片一样的弹劾奏章，顺治皇帝非常愤怒，他想起自己登基多年以来一直都笼罩在多尔衮的阴影之下，战战兢兢，形同傀儡，仇恨之情顿时涌上心头。于是他下令削去多尔衮的爵位，将他的牌位从宗庙中撤走，并且停止了他和他的家人享有的一切荣耀和恩典。但是这样的处理并不能让顺治皇帝释怀，他废弃了多尔衮的睿亲王府，甚至下令把多尔衮位于东直门外的陵墓夷为平地，并且掘墓鞭尸。短短几个月，东直门就经历了这位摄政王最荣耀和最屈辱的时刻。只不过多尔衮本人是感受不到这一切了。100多年后，直到乾隆皇帝在位的后期，多尔衮才终于被平反。乾隆皇帝恢复了他的封号，并且为他重修了陵墓，曾经被废弃的睿亲王府也被乾隆皇帝改为普渡寺。只可惜，由于中国近现代历史上的风云变幻，多尔衮的陵墓早已无迹可寻。而见证了多尔衮荣耀和屈辱的两座城门朝阳门和东直门也在炮火中屡受破坏。1915年，在修环城铁道的过程中，朝阳门和东直门的部分建筑被拆除，更是拉开了这两座城门被拆除的序幕。1956年，因年久失修，朝阳门被彻底拆除。1965年，因为修建地铁，东直门仅存的城楼也被拆除。如今，只有位于今天北京南池子大街的普渡寺依然默默地诉说着这位摄政王传奇的一生。我们今天所见的北京护城河是古时靠人工挖掘围绕皇城城墙修建的一条河，那么护城河的水源来自何处呢？乾隆皇帝一首御题诗中提到的护城门又是怎么说的呢？国宝档案将给您讲述护城门的尘封历史。